谁有高尔夫球的问题呢？欢迎收看打高尔夫没，我是 Andy 老师。今天要介绍的就是鸡翅膀。鸡翅膀？就是鸡翅膀。鸡翅膀？就是那个鸡翅膀。今天要教大家的是木杆的上杆平面设定。在木杆上杆平面设定的时候，初学者呢很容易做到一个鸡翅膀动作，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鸡翅膀的差异性。那我们要做一个完美的平面上杆动作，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下。助教麻烦帮我拿一下。好，那我需要一支铁杆，谢谢。好，这支铁杆的差异性呢，为什么要拿过来让大家理解一下？因为我们在挥杆的过程中呢，会有一个上杆的平面。那这个上杆平面呢，有一个很大的重点，就是常常会产生鸡翅膀的错误动作。好，那我们来侧面面对镜头一下。志明啊，在上一集我们已经教过站姿的设定了，对吗？还记得吧？OK， 好，所以在挥杆的平面设定来讲的话，我们要把球架在 T 上。OK， 补充一下，现在靠过来的时候，球位的球的高低点，在木杆来讲的话，我们会遮掉球的四分之一处。这就是我们在木杆设定 T 的高低，这个是一个小细节，可以补充一下让大家知道。好，在上杆过程中呢，我们一样设立出一条平面。好，这条平面在设定完之后呢，我们上杆的轨迹会有一点点往右斜前方的感觉，所以在推的过程中，我们的肩膀一起摆动。好，这是我们在木杆设定的平面的起始点。那铁杆呢，我们在握在相对的同样位置处。好，我们轻轻的握起来。所以从侧面镜头就会看到这两支球杆的差异性，你会发现木杆呢会比较平倒于地面，而铁杆呢它就会比较垂直于地面。OK， 好，所以相对的铁杆在设定的时候，上杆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比较陡直一点点上杆。OK， 这样子知道差异吗？好，那木杆呢，它就会比较平倒一点点上杆。好，所以我们在做上杆的过程中呢，千万不要像铁杆一样这么的垂直往上抖力的上杆动作。好，所以来准备做上杆的时候，好，像这样助教的做一个动作呢，垂直面往上拉的时候呢，他的右手肘这个位置呢，相对的会因为他的右手往上举而打开，常常初学者很容易犯这个错误。那我们要怎么如何改善？其实呢，在旋转的过程中呢，我们透过的我们的背部的力量，加上一点旋转，然后旋转过程中呢，像一个端盘子的感觉，右手掌微微的向下的时候撑住托住的感觉非常好，所以这时候我们的手肘呢，感觉好像在一个端盘子的角度，它就不会打开 打开来了。结果一打开来呢，我们的奇梦就跑出来了。OK， 好，没有，就是夹起来，对对，夹好，对对，不要让奇梦让大家看到了。OK， 好，所以透过转肩往上，双手的位置，好，你看，因为我们越往上拉，你会发现这个角度就会越开。就会很容易打开。好，所以呢，用一个小技巧，就是把你的右手肘放轻松，对，很好，肩膀放轻松，然后转身，透过转身把球杆的高度变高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上杆的时候的一个小技巧，来改善你的鸡翅膀。以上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改善鸡翅膀的教学。记得哦，你的奇梦不要露出来给大家看哦。又结束了。对，就是这么快。我球都还没挥到哎，等一下呢，我们下一集呢会拍一个很精彩的挥杆视频。以上打高尔夫没，我们下次见啊！对对对对，还有一个，喜欢我们的影片，点赞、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记得要开启小铃铛。